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欢迎来宾陆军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思敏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台北市议员洪焕廷议员。主持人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洪华干干哥。思敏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来关心到的是中美之间的，不管是在经济、科技，甚至 AI 大战持续的开打。一向反中的川普，这一回接受了福斯新闻的专访，大改口说呢，要招60万名的中国大陆的留学生到美国去，被视为是要替中国，难道要打造大陆的工程师大军吗？今天我们都会一次的来做解读。3个火线话题，今天会请来宾来帮我们做解答。首先，我们来看到第一个哦，川普现在变脸了，骂完中国之后，又突然间要保护起大陆了。我们来看到的是川普替中国留学生说话，这一回可是惹毛了自己的基本盘哦。为什么他要替大陆说话呢？是选前的操作，还是来自于金主的压力呢？今天我们一起来做解读。第二件事情，刚刚说了，开放的留学生数量达到了60万人，但是现在 AI 中美之间不是正在冷战吗？为什么现在有一个说法是川普替中国来打造自己的工程师啊？那么川普放了史上最多的中国留学生进来，学者怒批啊，是在帮中国养 AI 军团。第三件事情我们要来关心到的是，台湾的部分也跟着美国一起来这个欢迎陆生，陆生的数量确实有增加，但是学位生的部分是没有增加的。陆委会现在怪中国大陆，真相真的是这样子吗？今天我们都会一起就这些议题来做解读。好，赶快来看到川普过去不断的威胁中国威胁论，并且他说了要撤销在美国的这些中国大陆的留学生。比较吊诡的事情是，就在这几天11月10号的时候，川普接受了福斯新闻的专访。这位女主播她的问题蛮尖锐的，她提问川普说，中国留学生偷了在美国的技术，为什么一定要招募中国留学生呢？法国人难道不好吗？没有想到川普是当场反撬这位主持人，他说：“你真的觉得法国人比较好吗？我可不这么认为。”并且他也帮中国大陆做辩护哦。在11月10号他接受专访的时候，他说呢，如果减少了外国留学生的数量，会造成美国大学的财务上面的打击，甚至可能会倒闭。那么他也特别提到了说，你不想要把这些来自世界上1半的学生都砍掉，那会摧毁我们美国的整个大学和学院的体系。我并不想要这么做。好，这个话一出来之后，是立刻受到了美国自己内部这些保守派的反对哦。赶快来看到这位是 Mega 的支持者，同时也是当地一位比较有名的社会心理学家，他痛批川普，他是这样跟他讲的：作为忠实的 Mega 支持者啊，我不想让任何一个中国学生待在美国，他认为中国会窃取美国的技术。节目一开始要特别来请教汉庭怎么看了？为什么川普一向都在说这个中国威胁论，这时候态度要180度的这个转向，替中国留学生说话了？是有什么样的政治考量吗？那面对现在美国自己内部的保守 Mega 势力，川普接下来会怎么做呢？才不会分裂自己的基本盘？川普其实说出了大实话，就从封杀到抢人，为什么突然变得真香呢？并不是中国大陆的留学生多厉害，而是钞票真香啊！毕竟是现实的经济因素打脸。中国大陆的留学生每年可以贡献140亿美元的学费和消费，哇，是占美国国际学生总贡献的1/3啊！所以这么多钱，你通通都不要吗？那这一些能够创造的产值跟经济价值，你也都不要吗？如果按照当初川普的早期政策，要砍半中国大陆的留学生，全美将近有200多所的大学会面临财务的危机，中小型的院校更可能面临倒闭。而第二个呢，当然它也面临到了国际的人才竞争压力哦。所以美国 STEM 领域60%的顶尖 AI 研究人员呢，都有中国大陆的背景。所以黄仁勋就曾经警告，你如果完全限制了中国的人才，美国就会失去了技术的领导权。所以包含像特斯拉跟微软，过去其实也多次跟川普说，哎呀，绝对不能够限缩这个人才啊，对我们全世界的人才都要有啊。好，那第三个呢，我认为他也在针对选战层面的一个扩大盘子。他可能也意识到了，就是单门靠这个硬核的来对抗中国大陆的议题是没有办法涵盖所有选民的要求，所以也可能想要扩大支持面，比如说教育圈啦、国际的人才圈啦，或者是跟教职员的利益攸关者。
那当然，他的这个做法就跟过去长期支持的MAGA 派是大相径庭的。核心的支持者呢，长期就是反中然后呢，这个保护国家作为一个诉求。所以当川普说：“哎呀，我们要有更多的中国留学生”，那当然对于这些保守派就会觉得很纳闷，这不是我们过去所反对的吗？对，所以变成一个爱国主义跟钞票主义之间的一个撕裂。MAGA 的铁粉他更在意的是一种文化的纯粹性，就哪怕学校倒闭都不应该放中国人进来，都应该要对吧？大就是这样。所以川普的转向实质上就暴露了美国保守派的结构性矛盾，一个是经济的现实也需要中国的人才，第二呢，文化的焦虑却驱动他整体的排外情绪。那当然，最后会不会影响到他整体的这些所谓的选票其实有裂缝的风险，但不会爆掉整个基本盘嘛。如果川普接下来呢又能够巧舌如簧告诉大家，哎，我这么做也是为了美国好啊，对不对？为了高效啊，为了我们国家的竞争力啊，好，那他的支持者呢虽然会不满但未来肯定也能够继续容忍。但如果支持者认为他完全背叛了自己的中心思想，当然就会大幅离开。但是因为川普他在其他的很多政策方向当中，仍然是会保持他继续的美国优先主义，所以这一件事情呢，只要他能够继续的说明，那相信呢不会对他的资本盘有太多的变动。好，我们可以看到，所以说为了钞票的现实，还有经济的现实，现在川普决定要招募60万名的留学生。那现在一个排程已经出来了，就是未来2年内是60万名来自于大陆的留学生签证会来做，那么创下了这个数字是会是史上新高的。美国前国安顾问就痛批他说，我们不需要再引进另外60万名的中国间谍了，这话说的蛮难听的。另一方面，除了来自于自己内部保守势力的压力川普还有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华尔街日报》在这个时候也做了分析，中美你们之间不是正在做 AI 竞争吗？那你这个时候帮中国大陆有点像是培养这个 AI 人才，会不会影响到美国 AI 未来的竞争力？虽然他提到了美国现在仍握有最强的 AI 模型跟1000亿的这些投资金额，但是大陆不可小觑啊！大陆目前拥有庞大的工程师群，而且它有低成本的优势，并且整个国家都在主导整体的 AI 发展。怎么看这开放60万名留学生会不会帮中国训练更多的科技人才？那川普这一次刷新纪录，放了最多一批的留学生，不怕输掉科技战吗？李将军怎么看？我们蛮讶异的哈，这个在美国来讲，以他这个这么强的国家，我们现在才突然发现说，原来他这用在教育的成本是这么的少。那在一般的学子来讲的话，大概自己都要花很高的这种金钱学费才能够去就读所谓的名校。大部分美国的学生来讲的话，他都要靠贷款才能够去念书，然后念完书之后毕业以后，当然你这等于说对投资自己了你这个投资了多少钱，那你后续来讲有没有机会回本回收？那比如说你假如说念的是哈佛、耶鲁等这个常春藤的名校来讲的话，你以后就业或许你赚的钱可以将这个学贷还完。大家记不记得在拜登时代的时候就曾经说要对这些有些学生他当初学贷的金额提出减免，那时候。所以我们就知道说，在美国来讲的话，其实你念书是很贵的。如果说你念的是好的学校，或许你还有机会工作上可以拿回本钱。但如果说你读的学校不是很好学校，那你这辈子永远都在背学贷当然，我们讲中兴之本就是在人才。那美国现在来讲，跟美中的对抗大概不外几项。第一个就是在地缘战略上面的围堵我们看到不管是在印太地区的QUAD，或者是奥克斯跟澳洲的集团，或者是五眼联盟甚至于跟日本现在想要成立一个小北约这种形态，对中国来实施围堵。但是我们看到这方面来讲，可能这个也力不从心的，因为今年来讲。QUAD来讲的话，印度就不参加了嘛然后甚至于在南海这边来讲，菲律宾来讲自己也没有那能力担负起围堵中国的责任。第二个来讲的话，我们认为说是在军事上面是不是有机会能够压过中国？但是从这个第3艘福建舰成军之后，然后紧接着后续可能076也成军在各种先进无人机的这种研发状况之下来讲的话，我觉得在军事方面来讲，可能美国这个目前看起来最起码中国在这个亚洲地区来讲，或西太平洋地区来讲，它有绝对的优势。那关税贸易现在来讲，这是很明显的。川普自己承认，跟中国已经是美中2个基础的两大经济集团已经形成了他不再可能有机会再去打压中国。那
唯一能够打压就是科技。那我这边讲几个数据给大家听哦。大家认为说是 AI 来讲，就算是你60个留学生到美国去以后，只是让中国更加强大。第一个来讲的话，黄仁勋有讲过一句话哦，他说，如果说你们要问我说中国什么时候 AI 科技可以赶上美国，他说5到10年。生成式的 AI， 中国就可以赶上美国哈。那为什么是这个样？因为中国有100万人，24小时不停的在做 AI 的这种研究、研发的大规模的这种研发工作哈。但是美国是多少人？美国只有20万人哈，人数上面它只有它的1/5，而且美国人要休假哈，这个时间到了他休假，他不可能24小时不停的在工作哈。第三个，他认为说是发展 AI 来讲，决心跟毅力，那这点来讲，我相信根本没有问题。中国来讲的话，我们看出来已经列为国家重大的战略的发展的方向，所以未来的 AI 科技哈，在这方面，我想大陆发展一定会突飞猛进。然后最后我们讲一个哈，美国最担心的是华为这家科技公司哈，华为来讲这个。他现在的升腾910C 这个晶片哈，这个黄仁勋他说，他这个晶片跟他自己的 NVIDIA 最先进的 H100， 当然贝克威尔更先进了，他原来是 H100，他说升腾910C 的速度只是 H100只比它慢了8到12%，也就是但是它的数量哈，每个月他说每个月哦。910C 可以做20万片，那你看这种数量是怎么样的惊人哦？所以最后我认为说是，如果说是美国继续在科技方面这个继续打压中国，那制裁中国来讲的话，我觉得这种制裁结果只会就把这个 AI 最后冠军的奖杯是美国自己亲手把它颁给中国。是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刚刚提到了嘛，所以美国现在说要这个招募的60万人，保守派势力也就说了，他们担心说你会不会这样做，反而有助于中国打这一场科技战呢？因为现在美国眼前最害怕的问题也是跟中国打这一场科技战。除了在美国方面针对这个陆生有所这个政策上面的修正之外，台湾的部分也跟着美国的脚步在做修正吗？我们来看到一个最新的数据，有关于大陆的研究生在台湾的人数，去年是2296人，今年只有光是1到6月，其实已经超过了去年的数字，达到了3046人。另外，在这个短短的暑期2个月的时间之内，台湾多所大学邀请了100位的陆生，500多位的陆生来台研修，并且还有400多位的陆生来台湾参加这些母校的校庆。但是比较吊诡的事情是，现在看起来虽然研究生的数量有在增加，但是有关于陆生新生来台的数字仍然是5年来都是持续的挂零。陆委会也同步喊话了，就说是中国大陆那边在卡人。干哥怎么看？我们看这个新闻，如果说不给你解析一下哈，你不会理解，因为上面好漂亮。你看去年来了2296名陆生啊，今年到9月已经有3046名了，那不是很多交流吗？啊，就是好像来来往往，这个非常的热络啊。不是，这些都是研究生，而且是短期进修生，大家能够理解那个感觉吗？所以到了最后才告诉你说，5年来台陆生新生是0，没有一个可以到台湾来念书，那就是基本政策出了问题嘛。所以我们今天看到川普这样子，他愿意开放陆生来，那结果我们自己台湾呢？台湾跟大陆是兄弟，是同文同种，然后我们竟然可以说，我们还是欢迎你来，但是你审核就不会过。陆委会主委，我们的那个邱垂正他怎么说？从来我们对于学术交流都是健康的、支持的，从来没有阻挡。而且我们认为说，在那个赖清德总统今年3月有提出来说，对于大陆工作17项的工作，他说。那个主旨是我们以后两岸交流要尽量不要政治化啊，尽量要这个这个去风险化等等。但是问题是你对于大陆的学生来台念书，你真的非常的严格，不要跟我讲说这种表面上风光好听的话，但实际上你今天对于大陆的任何一切不管是人事物要进到台湾来的话是。前所未有的严格，然后呢，我们只要听你这样子讲，我们马上就想到一件事情：你对于那些发表不当言论的陆配，
我说句实在话，你可以用相关法令来办它，不是，是驱逐出境。如果今天你对于陆配是这样子处置的话，那谁会相信你对于两岸之间的文化、学术交流还存着几分的敬意跟几分的期待呢？你根本就是要封杀跟扼杀，你的做法比川普还要恶劣，还要可恶，还要令人不解，还要令人震惊。我相信川普自己本身都会觉得说，你们同文同种可以做到这样，这怎么能够让人家相信？所以邱垂正，你也不要再讲那些我们听不下去的话，因为人家就是不来的原因，就是因为什么？我可以告诉各位，很多公立或私立的台湾顶尖学府，他们不想审，为什么？因为他们知道，如果陆生送件的话，到了陆委会又会碰壁，答案就是这样，事实就是这样。所以为什么他们都比较倾向于拒绝去审这样的东西？久而久之，然后大陆方面他们也不让陆生来台了，所以5年来陆生来台是挂零。这个问题如果不解决，跟我们的观光一样，中间有一条，他讲说，照今年9月有3046名研修生来台，超过去年整年的入境人数。什么入境人数？观光入境人数比观光客还要少，就是意思就是说，这个入境的那个研修生要比观光客还要多，观光客还比较少，大家了解那个意思了吗？所以这是两岸之间非常严重的问题，我觉得我们的政府应该好好检讨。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接下来特别关心在稀土战哦，习近平这一次出手来做反制了。稀土啊，针对美国是说会开放，但是假的吗？因为呢，另外它还有一个杀招，就是透过它的这个 VEU 的这个封锁反制。等一下我们一起来看，从经济战打到整个军备链，不只是美军会受到影响，包括了整个北约国家在军事发展上面都会被掐住咽喉。另外一头，川普则是找上了中亚5国，希望一起来做稀土，能够避开中国大陆对于稀土的垄断吗？今天我们就这些议题一起做关心。今天的3个火线话题，赶快来看到哦。来看到的是稀土啊，习近平是终于开放了，但是现在有一个说法说，会不会只是针对川普做了一些表面而已，背后他有更强的反制呢？因为啊，现在最新寄出的政策是，只要凡是跟美军啊你的任何企业有挂钩，那么稀土就会全面做封杀，不会卖给你们。这是他的经济战打到科技战的重要关键一步吗？再来还要关心的是，稀土很重要，它可以用来做 F-35啊、无人机啊、跟飞弹等等。如果中国严控他们的这个稀土的话，不只是美国的军工被掐住咽喉，北约的补给军备都可能因此瘫痪吗？最后来看到是川普这一次赶快拉拢中亚5国，要来救不被中国的稀土垄断，能够做得到吗？今天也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赶快来看到，这是来自于《华尔街日报》的报道，11月10号、11号这一天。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虽然是说，我们有开放稀土出口了，但是他计划寄出一个英文叫 VEU 哦，那么它的这个中文就是验证后最终用途的机制，什么意思呢？就是对美国的军方，只要你有跟这个军方联系的公司，你都会被排除在我们的稀土可以出口的这个范围之内。这一招啊，其实也不是自创的，其实也是学美国的。原因就是因为美国早在2007年就对中国用出一模一样的出口管制，等于说中国这一次是算是加倍奉还给美国。所以节目一开始请教汉庭怎么看了中国这一次学习美国用的这一招，能够对美国带来多大的反制效果？习近平主席一方面兑现了对于川普的承诺会出口稀土，但另一方面在特殊领域上还是有所限制的，还能持续在稀土领域占有优势吗？这一招呢，其实就是双重用途、军民分开的管制。如果你是玩手机啊、玩电动车，那么我还加快审批作业给你；但如果呢，你是把稀土拿来做战机啊、做军用磁体，那么我就卡你。
所以中国大陆的 VEU 的反制啊，对美国的反制效果来说，主要就是体现在切断军工的稀土供应，还有呢延缓它整体的技术。比如说呢，因为我们都知道美国的军工业其实高度仰赖于中国大陆的稀土，不论呢是 F-35的战斗机啦，甚至呢是宙斯盾啊、驱逐舰啊等等的都需要。那么现在一旦卡住，第一当然是会让美方的库存大量的消耗，那而且也会导致美方的成本大幅提升，再来还有生产进度的延后落后。那如果卡住了之后呢，这也能够让美方的技术升级变得更加缓慢。因为包含是在新能源的领域当中，稀土磁体它本来就是电动汽车当中很重要的关键元件。那中国大陆的 VEU 机制就会限制了你新能源汽车在获得这个稀土当中，所以就可以延缓它的产能扩张。那另外包含在人工智慧的相关领域也是一样的，都会影响到美国 AI 的资料中心的建设。所以，对于这一些领域的延迟，就会削弱美国在第4次工业革命当中的技术优势，能够为中国大陆赢得追赶时间。所以，一方面我们单纯看到说，让你做不出来，而你做不出来，我就有时间可以好好发展，是双重功效。那么这一次呢，是在中美会谈之后所推出来的方法。一方面，它也兑现了承诺，为啥呢？我兑现承诺，你们民用的我一样是通过，而且还加快了审批，所以展现了善意。可是第二个呢，也保持了战略的底线。对于军工企业，它是一个排除的条款，这就是中国大陆对于自己国家安全的坚持。为啥呢？因为你美国也多次对我卡脖子嘛。所以我现在卡你也是刚好而已啊，因为你对中国大陆卡脖子的那些项目仍然没有完全开放，所以对于军用的相关稀土，中国大陆也没说完全禁止哦，而是什么？仍然保有一部分的审批原则，只不过当然这个速度可能就不会如民用的那么快。所以这一种平衡数，它当然避免了中美关系的直接破裂，同时也为未来的谈判留下了一些回旋空间。如果你美方对于我们的一些芯片半导体呢，能够有一些加快或者能够开通，那么我军用的这一块或许也能够缩短审核的时间。所以这一招呢，当然是非常漂亮。好，中国大陆这次的稀土战是打得有策略、有节奏的哦。那针对这个民用，只做民用的开放，在军用上面是加强审批，并且做更多更高层次的军用。专家这位是海牙战略研究中心分析师，他所做的分析，他认为说，所以未来呢，这个冲击的范围不会只是拖慢美国的发展，中国的最终目标不是只是拖慢美国的发展，还包括了欧洲国家可能会因此受到牵连，因为尤其现在很重要的是，欧洲正在重整它的军备计划，欧洲正在协助乌克兰作战等等。接下来立章君又怎么看中国的这一个稀土战？那另外就是中俄作为盟友，北京会不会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稀土的管制来间接打击北约？第一个我想说，今天有一个最新的一个消息哈，就是美国卖给印度3架的阿帕奇直升机来讲的话，当他从美国运到英国，准备再从英国转运到印度去的时候，这3架直升机突然没办法运输了哈，就回到美国本土去了。那我们合理怀疑哈，在中美之间这次的稀土战，会不会是这几架直升机因为稀土的这个锻炼哈，这可能它的成分不够或者什么，造成这3架这个直升机没办法再做交付哦，这是我们合理怀疑的。那后续我觉得像这种事情可能会越来越多啊。是。第二个来讲的话，稀土对于军工业有多重要？我举几个简单的例子。第一个，美国现在最先进的战机是 F-35战机哈，它每架战机要用的稀土量是414公斤，有这么多。那美国来讲的话，现在所谓 AUKUS 潜艇就是帮澳洲它要建潜艇。那前2天他也说要帮这个韩国建核动力潜艇，也是维吉尼亚级的攻击潜艇哈，它这个海口都已经跨下去了。但是你建一艘潜艇来讲的话，要4400公斤的稀土。那试问一下，如果说这个时候中国对你军工产业管制这些稀土来讲的话，
那你后续来讲，你 F-35战机你怎么生产得出来？那你潜舰，你答应这个澳洲要建了，你钱都已经收了，那这个也跟韩国这个夸下海口了，那后续会不会跟我们卖我们台湾 F-16V 一样哈？这个供应链不足，造成就没有办法按时的供货。所以我认为这个稀土来讲的话，当然在这个整个军工产业占有它100%不可少的一个这种地位。可是如果说是中国来讲的话，你说用 VEU 这种政策来管制，因为它是管制军用的，但是美国有一些公司是军民两用的公司，那你很难说是100%管得到。我举个例子，譬如说波音公司来讲的话，我们都认为它是做客机的公司，但是它也在做战机哈。比如美国最新型的这个川普要发展的6代战机，目前就是由波音公司来得标嘛哈。那像爱国者导弹也是波音公司来制造，那中间他们会不会偷天换日将这个转过去？我觉得可能你说要终端最后的检验，可能有它执行上的一些漏洞哈。可是不管怎么样，那一定会减少这些量，一定会减少的。就是你不可能再说100%，我要这个1公斤就1公斤，我要4400公斤就4400公斤。所以量减少来讲的话，当然对军工产业就会产生很大的影响。但是美国很致命的一件事情，其实美国最重要是它的军工产业，它在全世界从2次世界大战以后，它是全世界的军火库，到处在卖武器哈。我们看到不管是这个导弹、飞机、潜舰、军舰，都是它在卖给各个国家。那当这个军工产业被中国卡住脖子之后，我相信对美国整体的经济会造成很大影响。就算是说我没有办法100%管制到你，但是你本来预计要建6艘的潜舰，到最后你可能只有1艘能够造成。当我们合理的怀疑，我们台湾来讲的话，这个我们已经付了钱。台湾最近这个大家在野党这个咨询的很严格的一个话题，就是我们的F-16V 战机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交货？那是不是因为也是在稀土供应链上面出了问题，所以美国他们这个军火公司来讲的话，短时间做不出来？所以我认为说是美国后续来讲的话，它如果说整个中美两国如果说进入到这个武器的竞赛的状况之下，那中国现在来讲的话，不管是6代战机，我们不但已经这个研发出来，而且还飞给你看了哈。那美国来讲的话，到现在为止，我们看到它6代战机哈，还只是传于在图纸的设计阶段。那甚至于美国所要发展的超高音速导弹，中国已经射了好几枚了，但是美国到现在为止，它超高音速导弹这个连试射都还没有试射。那如果说后续来讲，稀土这段再被卡住脖子来讲的话，我觉得对美国的军工产业会产生这个断崖式的打击。是好，我们看到这一回，所以大陆加强透过稀土来持续掐住美国跟北约的这些军工上的命脉。那川普看在眼里，当然是很担心了。这一回他赶快展开他的这个外交那么是为了抵挡北京，我们看到川普在6号，这是最新消息在白宫呢特别召开了这一场叫做 C5+1的峰会，邀请的就是我们画面上看到这张照片中亚5国的领袖齐聚一堂，签署协议，确保美国在关键矿产上面的这个供应链能够自给自足突破中国的垄断。那这些国家有哪一些？包括了有哈萨克、吉尔吉斯、塔吉曼、土库曼，还有乌兹别克等等。这中亚5国除了他们有丰富的稀土，带观众朋友也稍微了解一下，目前他们拥有哪些很重要的天然资源。其中哈萨克是铀产量世界第1，乌兹别克黄金的存量是最庞大的，土库曼也有丰富的天然资源。那么吉尔吉斯克也正在开发它的全新的矿藏，透过这样就能摆脱对于中国大陆的依赖吗？重点是这个精炼技术那接下来怎么办？干哥怎么看？这件事情你觉得里面有蹊跷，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 C5+1就是找了中亚这5个国家。其实这5个国家，我们台湾一定会觉得很陌生，但是我可以告诉各位，这5个国家真的是中亚矿场、矿物蕴藏非常丰富的一个区域塔吉克乌兹别克还有吉尔吉斯，像这些国家，老实讲一句，以前他们都有很多黄金、天然气等等。其实每一个国家各种矿物都有一点，看谁比较多而已。但是为什么会一直都只闻楼梯响，却不见人下来的原因，是因为说他们本身没有开发技术，还有他们没有资金。
所以除了俄罗斯老大哥以外，大家几乎就没有办法去支应他们国内自己的矿产开发。那加上他们的那个政治也比较封闭一点，所以说这一次川普他能够邀请到这5个国家都来，而且他们都来的时候还在白宫开完会以后共进晚餐呢。我觉得川普这次好像有很大的这个突破，而且你在表面上看的话，你还会听到哈萨克总统托卡耶夫他竟然讲一句什么？大家听听看，他说：“你是上天派来的伟大领袖与政治家。”那个就有点像神话川普的感觉，你知道吗？所以我一听我就想说，哎呦，这个好像是什么？这好像是什么政教赞美之词，你知道？乌兹别克总统也讲了，哦，你是来自世界的总统，也就是说，你等于是世界的那个领袖的代言人的意思就对了。川普喜欢啊，你看每一个人都很溢美之词，川普就爱这一套，对。但是，请问一下，现在是你要投资我，我还是我要投资你啊？现在到底要搞清楚主从嘛，对不对？当然这些国家希望美国技术进来啊，可是你知道结果我们一看不是这样，你知道吗？乌兹别克他承诺3年内要投资美国350亿美金，很多啊，包括什么？包括通讯技术啊，因为乌兹别克本来就是他们，因为你知道吗？它整个国家你看电话很多地方打不通的，为什么？因为他们的那个5G 产品很落后嘛，所以要引进美国技术。然后呢，他还要因为他们是农业立国，所以农业的科技希望美国来帮忙啊。最后一个就是航空了，因为腹地很大，这每个国家都很大，但是他们其实之间只是靠那个公路运输。那你现在你要请美国来帮忙，反而你要投资美国350亿，然后呢，未来10年要投资1000亿。这个根本就叫天方夜谭啊！世界银行马上打脸，他说：“乌兹别克啊，你2024年的时候，全国国民生产毛额 GDP 是多少吗？只有150亿美金。你怎么样投资人家350亿美金？那你是不是要借钱？对，这里面有我们看不见的那个，就是他们的 negotiate， 就是他跟这中亚这5国一定是有一些就是大家的谅解跟什么条件交换。”其实我跟你讲，我就是要你们这5个国家赶快去给我找稀土啦，然后找到稀土以后赶快跟我们美国签约，只有我们美国有独家的开采权啊。这件事情根本行不通，为什么？因为就在中亚的稀土，如果真的能够找到又提炼的话，还不是要交给中国来提炼？精炼技术中国第一，对不对？川普，你这个算盘打得太美了。如果今天乌兹别克或者是吉尔吉斯找到了稀土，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那个元素叫做 T 这个元素是稀土里面非常重要的，也是战略元素。川普就是要找这个元素，如果找到，你要叫谁来提炼？你还不是要送去中国？对，你还不是到时候要跟中国谈条件？这些国家哪里有办法开采？不要说精炼，连开采的技术都没有。所以这次我们看到这个会议这个就是说 C5+1看起来很成功。但是各怀鬼胎，到时候我跟你讲，这5个国家我觉得可能会赔了夫人又折兵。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今天我们要特别来关心，是不是美元帝国的崩溃序曲呢？有几个迹象。首先，我们来看到这个是美国的桥水创办人，他特别做了警告。他说，认为现在的美债危机就犹如是经济心脏病。另一方面，有关于民生，政府关门到现在超过40天，没有想到竟然号称是这个全球最强军队的美国它的美军的家庭竟然有1/4都是难以温饱的，还得排队领起了粮食那另外一方面，大方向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全球的央行现在急抛售美债抢黄金，人民币会来做接棒吗？今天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赶快来看到最新消息，这是来自于《华尔街日报》的报道，真的没有想到现在1/4的美军家庭是难以温饱的，他们得靠食物银行来过活。我们赶快来看到2个真实的案例。第一个，在北卡罗来纳州的一个海军，他是陆军队的下士，他说他的月薪是3200美元，换算新台币是10万元。但
但是呢，重点是每个月他还要缴房贷啊，还要缴车贷跟保险、电话费等等，把这些费用全部都算进去扣除之后，竟然每个月只剩下$350，换算新台币大约就是1万块钱左右。所以他太太就很心疼的说呢，看到他的先生啊，得每次呢去这个食物银行这边的分站去领食物的时候，她说她丈夫的脸上都会露出很为难的表情，因为此而感到羞愧的一个表情，她感到很心疼。另外也是一个真实案例，在德州这边的胡德堡，清晨5点多就有数十名的士兵跟妻子，他们抱着自己的婴儿来排队领食物救济。其中特种兵的妻子，她特别说了，她手上抱着8个月大的孩子，上次啊，她说她一等竟然等了4个小时的时间，到底怎么回事啊？号称全球最强军力的美国，1/4家庭因为政府关门是难以温饱的，还得排队领食物，到底怎么回事？干哥，好，我跟各位讲哈，那你看陆战队下士哈，他月薪是$3200，大约台币10万元。我们在台北哈，我们能够找到10万元的工作哈，那是非常高阶的 CEO 或是专业人士才有这样的薪水。我想，在对岸的话，你们的薪水比我们高得多。所以一个陆战队员他有10万台币的薪水，非常高了。可是美国的生活费就这么贵啊！扣掉房贷、车贷、保险、电话费，扣完之后，你知道他们家庭剩下多少钱吗？他太太只剩下$350，大约剩下台币1万块，也就是9%都花在生活费上面。所以连买菜的钱都没有，只好去基地附近的食品分发站要干嘛？去领食物啊！食物是什么？你以为是什么山珍海味？没有，美国人最基本常吃的意大利面，还有什么各种酱料的罐子，有没有？像这种酱料的罐子，你这就是罐装的酱料，你就不用，你就如果买面包回来的话，你就可以自己涂了，奶油啊、酱料啊这些东西的，所以这个都是军人的眷属可以去领的。那问题是，我是 Marine， 我是 Marine Corps 陆战队员。还要我的太太去排队领这个东西，很难堪，所以这是为什么？因为政府关门嘛，政府关门，所以才会造成这种结果。最近更严重啊，因为一直没有恢复的联邦的经费。那其实这个问题不是只有政府关门，这个问题至少10多年来都是这样。就美国军人常常因为搬迁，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他们如果说是像陆战队的轮调，非常的这个频繁嘛。所以陆战队轮调，有时候从东岸调到西岸，那你老婆是不是要跟着来？对。有些家庭他有原生家庭，他们不用这样跟着搬，但是像新婚的这些士兵的妻子或带着小孩，他就要跟着来。就看下一个那个例子，胡德堡。胡德堡是什么地方？胡德堡是美国最大装甲兵训练基地。哦。也就是我们刚刚拿到美国的 M1A2 战车，对不对？对，那就是从胡德堡来的，所以大家就知道说，这个地方是美国最重要的装甲训练基地以及装甲兵的这个什么养成基地，这个地方非常重要。不过它在5年前竟然发生了分尸案，所以这个基地就开始有臭名在外了。但是最近大家还是赶快跑去排队，你知道为什么？因为胡德堡它本身跟香港一样大，非常大的基地，超级大基地，那大概等于是跟在北台湾，应该算是跟台北市一样大，这么大的一个基地，非常大。然后呢，因为这个基地的很多的士兵，他们的眷属也是，老实讲一句，根本他们扣掉了他们的薪资之后，就没有多余的吃饭钱。所以有一个 Alex 就是一个特种兵，他的薪水比我们刚才前面讲的那个陆战队员还要高，大概有12万台币。但是他也一大早清晨抱着他8个月大的婴儿去领什么？领食物券。那像这种食物券的事情，坦白讲一句，现在不是只有美国中下阶层会遇到，连军人的眷属都遇到，你就晓得说事情已经非常严重了。
好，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受到美国关门对于美国民生所造成的影响。现在担心的点就是说，一旦政府开门之后，这些士兵虽然是拿到钱了，可以开始还债了，但是有能力还债吗？还是会继续的积压美国的债务呢？这个我们会持续的做关心。另外一方面，我们来提高层次来看到美债的部分哦。现在呢，也说这个美元帝国的信任度是不是已经遭到全球给抛弃了呢？赶快来看到实际的数据，这是在全球央行黄金储备在2025年的第2季第一次超越了美债持有量，是29年来的第一次。原因可以看到金价在近期真的是狂飙了50%，10年更是暴涨了300%。当各国央行都在抢黄金的时候，就在抛售美债。那么美国现在更要担心的事情是，它的债务危机现在已经高达了37兆美元了。但是从本周开始，美国又启动了另外一批要发债的计划。我们来看到美国的公债再加上公司债一共是1250亿美元的美国公债，再加上400亿的公司债都要来救市。但是这个时候不是政府关门吗？这个交易上面流动性，第一个首先可能就会出问题了。接下来我们来看到桥水基金的创办人，他很担心，这位是达里欧，他说自从川普上任之后，走向了类似1930年代的威权政治削弱了美国资产对于全球的吸引力，所以呢，国际的资金正在撤离美债，转往黄金做持有。美债危机3年内，他说恐怕就会爆发经济心脏病，犹如是经济心脏病的引头那汉庭又怎么看？这是代表这个黄金已经变得更重要了，对美元霸权的不信任吗？但是美债这么高，它还要再发起更大一批的美债的这个发债潮，怎么回事？先看前面这个美军的家庭都很难过活了，那一般的老百姓又该怎么办？所以美国确实贫富差距非常的悬殊。那如果这件事情是发生在中国大陆的话，那想想一些特定媒体会怎么讲美国要崩溃啦！美国现在军人都穷到吃不起茶叶蛋，哇，穷到要去抓田鼠，可能都要去住土房都要住在鬼城里面了。当然我们还是客观的来分析就是美国虽然面临这些危机，但我们也不会立刻讲说美国就要崩溃，没有，这并不现实。那当然，目前所出现的这些都是一些征兆和讯号。首先，对美国跟美元来讲呢，全球的央行减少美国国债的持有，并且大幅的增加黄金的配置，未来美国的借贷成本当然就会上升。那国债的需求减弱了，所以债务越大，利息越高。对美国政府来说，那你每个月的负担就越来越重，压力越来越大。现在在美国持续借贷，而它的央行呢却开始转向黄金，有2种可能。第一个理想的情境就美国呢确实成功了维持了它的债务可控，利率稳定美元作为全球的货币储备，这次发债只不过是一个很普通的挽救市场、拯救投资的正常状况。但是更可能的情况呢是啥？它目前是一个短期的止痛剂，但长期呢是癌症的晚期因为美国政府停摆期间，你华府硬推1250亿的美元国债救市，你的债务增速是快速的大于实际的需求，你美元的吸引力下降，央行呢也没有再大举的接盘，所以你发债救市的根本含义很可能就是用新债养旧债还旧债。那就好像你信用卡刷卡套现在就还旧的卡债，挖东墙补西墙，利息就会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压力越来越大。所以桥水基金才会说，这很可能就是一场债务的心脏病。而且现在美国就已经面临到了债务的堰塞湖危机美债规模已经超过 GDP 的130%了。那如果利息的增速还高过于你整体经济的成长，你就是陷入到了叫滞胀性的恶性循环嘛。所以摩根大通就警告10年期美债收益率可能冲破6%所以整个债券的价格暴跌那当然这件事情呢，我们说它让大家关注到调整，就是从美元走向黄金。但这不表示美元霸权就立刻崩解倒台，它就像大楼裂缝出现了，但不会立刻倒塌，需要时间、连锁反应，还有其他的政策变动。那么目前，如果你手上还有黄金的，不要急着卖，还会继续涨。
但是未来呢，整体的资产价格跟通货膨胀的风险都还会持续的上升，因为可想而知，当黄金的价格上涨啦，债券的利率会上升啊，都会影响到股票、房地产企业的这个融资成本。所以对于普通的民众来说，很可能是房贷的利率未来也会跟着进一步的上升，然后消费、通货膨胀也都还会进一步的上升。好，我们看到全球央行减持这美债，也可以说是表现了出来他们真正对美元的不信任度哦。那不过刚刚提到了嘛，黄金这个大家增加它的持有度之外，还有另外一个烧得蛮热的，就是人民币的债券，这几年表现得非常好。我们要来特别关心到两个，是不是要接棒了？第一个叫做点心债，这个是离岸人民币债；那另外一个叫做熊猫债，就是外企在大陆自己内部发的这个债券，是很火爆的。我们来看到这张图表，其中呢，2024年这个横条图，我们可以看到。最长的那个黄色的这个是2024年熊猫债的发行量，首度突破了1.27兆人民币，创下史上最高。人民币国际化的气势正旺，也代表美元时代会逐渐的谢幕，由黄金、人民币来联盟来崛起吗？将军怎么看？我想说，如果说我们一个国家我拿了一张钞票出来，它也不会就是一张纸，那你凭什么证明说它有这么多的购买力？比如说，我今天如果拿了5张1000块的钞票，5万块哈。这个50张哈，那我可以买一个 iPhone 手机，代表我怎么？那你凭什么证明？因为我后面有黄金，证明我这个钞票的价值哈。那另外一种方式就是我除了后面有黄金之外，比如说是汉庭哈，他很有钱，他是世界首富啊，我借钱给他，他拿了一张这个借据给我哈，我后面有汉庭的借据哈，说汉庭我曾经借给汉庭这个1000万哈，所以说这个借据在这边，那我今天这个拿这个我印的钞票去买东西，你会相信我，因为你看到我有这张汉庭借给我世界首富。欠我的这个债券，那美债就是这种道理，就是说，因为它有这个以美国做担保的，我借给美国那么多钱，所以我在台湾或者其他国家，我发行我自己国家的货币，不管是用黄金担保或者是用美元担保。那现在很遗憾哈，现在这个大家发现说美元来讲的话，它的价值慢慢在降低哦，那全世界各国就想办法找其他的替代来等值。那美元为什么降低？我觉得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当然是美国自己将它武器化，从俄乌战争之后哈，将它武器化。那跟美国这个越远的国家啊，像俄罗斯来讲，它对它用美元来做制裁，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我认为自己美债现在已经高达38兆那么多哈，那大家会担心你有一天哦会不会倒掉，这是第二个原因哈。那第三个来讲的话，当然是美国关税这一波操作下来啊，造成这种情形。所以今年来讲，黄金涨了50%有这么多，所以说事情反常必有妖哈，这妖就是美金出了问题嘛，就是美元出了问题。那当然除了美金如果出了问题，大家第一个是想到是黄金哈，那第二个想到什么？我想办法找一个替代的这种能够有担保让我安心的这种债券来代替美元。那这时候大家想到说第二个大国是哪一个国家？就中国哈，中国所发行的债券，可能各国就会觉得说，我可以信任你这个中国，因为你后面有强大的经济实力来做担保。所以中国现在发行了2种债券，一种就是我们这边讲的点心债，一种叫做熊猫债哈。对。那点心债是由这个中国财政部、还有地方政府、还有一些企业。还有这个金融机构所发行的，在香港所发行的人民币离岸的债券哦。那第二个熊猫债是什么债券呢？熊猫债是这个境外机构，就是境外机构在大陆发行以人民币为这个单位的这种债券哦。那目前来讲，在2024年哈，这个点心债已经发行了1.27兆。那熊猫债发行了7500亿这么多哈，可是后续来讲会再继续增加，因为我目前知道的第一个国家叫印尼哈，印尼它准备做什么呢？英国媒体已经报道了，印尼准备在明年的时候，它也要发行熊猫债，这个代表说是印尼已经认同。除了印尼之外，还有哪几个国家？我念给各位听哈，一个巴基斯坦、斯洛维尼亚哈。这些都已经宣布了哈，计划在这个发行熊猫券哈，所以代表说是其他各国开始都认同中国的经济，它就等于说有担保嘛，我去买你的债券，等于我把钱借给你，那你这个借据哈，我们把债券当做一个借据来看的话，它就有这个保值的价格。当然在这种状况之下，一定会推升人民币在国际上面的一个国际化的一个重要因素。好，谢谢厉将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特别来关心中日关系哦，还有这个包括在美国之内的等等的关系。我们来看到台湾有事将会行使集体自卫权，这是来自于高市早苗最新的说法。这说法一出啊，是引发了中日外交战的全面引爆。那么等一下我们也会来关心到的是，现在由这个高市早苗的一些作为跟他的言论，看起来是不是日本的军国主义复辟危机再现呢？等一下都会一起的来做关系。确实可以感受到中日的关系最近剑拔弩张，这一把火主要就是由新的日本首相高市早苗他所烧起的。7号的时候，他在回答质询时是这样说的：如果台湾有事，伴随对方使用武力的情况之下，是有可能构成日本能够行使集体自卫权的存亡危机的事态的。这话一出啊，成为被视为是首位对台海有事明确表态的日本的现任首相，立刻引发了北京的怒火。北京怎么做回复？我们要看到2位。首先，这一位是中国驻大阪的总领事薛健是这样说的：他说，那一种擅自闯入的肮脏头颅就应该毫不犹豫的斩掉。这话说得很强硬哦。另外一位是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林健，他说，日本领导人公然发表这种涉台错误的言论，粗暴干涉中国内政，已经向日方提出了严正的交涉、强烈的抗议，敦促日方立即停止挑衅的行为，并且他在接受记者会，在记者问到有关于高市的事情的时候，他还说，问这个高市说，你到底是想要台独势力向他们发出何种讯号？是要挑战中方的核心利益，阻挠中国统一大业吗？你想要把中日关系带到什么样子的地方去？那么高市他其实也做了一个回应哦，他特别讲到说，针对这些发言是符合政府的见解的，他不会做撤回。现在看起来中日关系已经烧到最高点了，为何这个高市要不惜杠上中国战狼，也要硬撑到底？汉庭怎么看？第一个最简单当然是转移内部的焦点了。他在竞选的时候承诺要让日本的经济规模10年之内翻倍，他要透过大规模的财政刺激啦、货币宽松啦。但现实的状况呢，日本的债务高涨已经超过 GDP 的250%，位居全球的前列。他如果继续举债撒钱的话，那本来就已经岌岌可危的财政平衡，大概只会离崩溃更近。同时，屋漏偏逢连夜雨，在今年10月，公民党呢也退出了跟自民党的执政联盟，所以高市早苗呢，他已经失去了在众议院的稳居多数，政权岌岌可危。在这个局面之下，他当然会需要一些破局的举动，是啥呢？那就是来谈一谈台湾问题，对吧？那就是转移国内经济颓势的一个替罪羔羊啦。台湾嘛，真可怜。所以日本当前的经济困境堪称是3高2低。好，债务占 GDP 的比例创新高，通胀率呢超过3%，老龄化超过30%，而 GDP 的增长大概只有0.8%，贸易顺差连续5年是负的。所以高市早苗他就把苗头转向了中国大陆。既能够符合自己保守派的选民，也能够为失败的经济政策来做开脱。另外一方面，当然就是他个人的政治向往跟政治定位和野心的企图了。因为毕竟呢，他是符合整个右翼的政治立场和战略野心。因为他的这个政策倾向性来看，本来就是要推动安保策略的转向，甚至呢试水军事解禁。这一直都是自民党跟维新联盟长期的重要目标跟主张。所以长期来看，日本的极右翼，他当然是希望能够突破和平宪法的一种这个束缚跟框架，那来实现他修宪扩军和所谓国家正常化作为一个终极梦想。那高市也知道，就如果没有一个足以颠覆传统的认知，所谓外部重大威胁出现，那我的修宪就会缺乏急迫性跟合法性嘛。所以他上台之后呢，就是大搞这种激进的姿态，放大中国大陆的威胁，在民众营造一种你看战争迫在眉睫啊，那我就可以为修改宪法增加更多的民意基础。所以现在他一方面也寻求要大幅增加防卫的预算，一方面呢就把台湾问题跟日本呢来挂上钩。这些它不是单纯的激进的发言，更是高市早苗精心设计的政策铺垫。一方面呢稳住自己的弱势政权，一方面也为扩充军备备路。
好，这一回这个高市的激进的言论被视为是这个为了政治选票上面的考量，不过也有从其他的说法，另外一方面就是他最近有很多军事上面的动作，也有一个说法是不是军事主义的复辟？等一下会请厉将军来带我们看。那我们先来看到说，这个高市他为什么这么有底气？大家就在看说会不会是川普给他的呢？毕竟10月份的时候大家还记得吗？当时川普不是访问日本吗？这2位呢互动非常的好，那么川普还大赞说美日2国我们是最强的盟友。还跟高市说呢，任何你想要的，任何你需要的帮忙，美国我们都会在那里。这个话才说完1个月，怎么这个川普立刻态度大转向了呢？我们要来看到，在记者被问到这个中日的外交风暴问川普的时候，没有想到川普是冷酸这是最新消息。他说，很多盟友也不能说是朋友，他们占我们便宜的程度是超越中国的。为什么川普态度又大转弯了？高市会成为川普外交弃子吗？这有点讽刺哦。干哥怎么看？因为你得罪的是中国。你要我川普表态的话，我就不能表态，很简单。为什么？老实讲一句，高市他本来就是一个右翼倾向的首相，这个我们都知道。但是高市也是很少数上任之后，大家知道哈，日本首相哈上下哈，我们就已经习以为常了。可是对于他的自卫权的扩张，没有像高市这个人讲得这么清楚过，所以他的意向是必须要让日本的那个自卫权能够真的合法化，能够扩张。那所以说，他对于这个在日本周边海域的这些日本自卫队的活动呢，他基本上他都是非常赞成跟支持的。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老实讲一句，他今天提到这个汉庭刚才讲的很对啊，他必须要转移这个焦点啊，不然的话，你说他今天，他的债务高筑然后你现在还要再扩增一样的军费吗？对，他必须要再扩增。你知道 F-35已经订到了60架了，然后已经到货35架了，然后韩国呢也跟他差不多，所以你就晓得说，日本他现在对，然后日本还要造更大的神盾舰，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他必须要有一个合理的一个理由，那让他能够去遂行这些东西。那你就看到了，他说这个叫做存立危机事态。什么叫存立危机事态？就是存亡危机。如果说我们今天遭遇到存亡危机的话，有可能构成日本它必须因为事态严重，行使集体自卫权。行使集体自卫权就是说，台湾有事就是我们有事。那你这样子严重侵犯了中国的主权。所以为什么薛健，也就是驻大阪总领事，他讲了这句话之后，整个中国外交部没有讲一句，没有评论，也没有安抚日本。照理讲，你应该说我们的外交官可能失言了，没有，那大家就可以想象得到，这个话不是薛健自己讲出来的，是被同意讲出来的。也就是说，我不能用外交部的立场来讲啊，那还得了？那不是两国不就陷入谷底吗？对，那所以应该要由官员来讲这个话之后，他没有召回，那个就是说他没有对于自己的内部没有任何的处罚或者是告诫。那日本说，那这个人应该驱逐出境。日本你也不敢，你敢把薛健驱逐出境吗？你也不敢这样做，为什么？那就真的要跟中国官方对抗。高市早苗没有那么蠢。那现在再来讲到川普上个月才在横须贺港跟高市早苗一起在航空母舰上面对于水兵讲话，就说高市早苗真的非常了不起啊，成为第一任的女首相啊。我跟你讲，我们两个共同朋友谁呀？安倍晋三。你看，安倍晋三5年前到美国去的时候，我也款待他，然后他也款待我到日本来，所以我们两个共同朋友就是安倍晋三。所以高市早苗一听就说好，我马上送安倍晋三的球杆给你哇！川普就觉得说，你真是很会做人。那好，可是才1个月前，两个人如胶似漆，因为大家知道高市早苗的英文非常流利，不需要翻译的，所以这造成他跟川普之间的沟通其实是很顺畅。可是还不到1个月，为什么川普既然今天接受记者的访问，说，你看那个薛健的事情，总统你有什么看法？他说没有啦，我跟你讲很多朋友也不见得是真的朋友啦，因为有时候他会占我们的便宜啊，比中国还要厉害。你讲的不就是日本吗？对，意思是什么？对于这一件外交风波，也就是薛健所讲的话，
所引发的外交风波，川普不想管，对，他不想涉入这样子的风波里面。大家就可以看到，他是一个商人呢。有利的时候他会进来，没有利益的时候他就四两拨千斤，他就转头就走掉。所以接下来高市早苗有那么好过吗？我们拭目以待吧。好，这样看起来，从川普的言论，好像高市有点像是被川普捅了一刀哦。不过另外一方面，我们来看到，如果从军事上面的角度来做一个解读，最近日本的种种动作，还有这个高市的种种动作，有一点点像是这个日本军事主义的复辟吗？等一下，请将军来带我们看，因为美日最近的军事动作真的很多，大家记得吗？9月份美日才刚结束这个叫做坚毅之龙的联合军演，美军本来要撤走它的这个提风飞弹在这个延国基地的，但是后来不但没有撤走之外，还变成常驻，这引发了中俄的抗议。除了在这个提风有在日本美军有设之外，还有在菲律宾同样都在做部署。所以射程我们从地图来上面特别做解读哦，下面这一圈是菲律宾，那上面就是在日本，他们射程是可以涵盖到北京、上海，甚至是俄罗斯的海参崴的。再加上高市又有这么激进的言论，触动日本军国主义复辟的敏感神经，好像都是来威胁中国的吗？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是不是有军事主义复辟的现象？日本会不会成为美国对付中国的一个大刀？厉将军怎么看？第一个我先解读一下哈，这个高市早苗讲那句话，因为我们听的都是一些外交辞令哈，那我想说我用军语来做大白话的军语大白话说明。高市早苗讲这话就是，你中国大陆如果说对台湾动手来讲的话，我就主动打你，就这么简单哈，就做源头打击。那他有什么武器可以做源头打击？大家不要以为日本这个在外面骗人说他是只有和平宪法，全部都是自卫队哈。我们讲说武器来讲分守势跟攻势，它有攻势武器哦，它譬如说是它有 AGM-158空对地的导弹，直接可以打到中国的本土。第二个来讲，它有400枚的战斧型巡弋导弹，都是2500公里的射程，可以攻击中国的本土。所以提风放在那边，它是不会撤的。